那我们这个今天最后一集啊，我们时间来到这个8月19号礼拜五的晚上，也就是第二天的一个晚餐。那这一天晚上因为要进行才艺之夜的一个表演，那如果呢是在前一天的才艺选拔呢有被选中的一个童军团呢，他们都已经利用这个时间赶快排练他们晚上要表演的一个节目。那如果呢没有被选中的童军团呢，他们今天晚上就可以比较轻松，他们就可以看表演节目。所以在这个晚餐呢，在这个国中营区呢，就有很多童军团的小朋友在那边晃来晃去晃来晃去哦。那应该大部分都是没有表演节目的，所以我就在那个时候呢利用时间到这个国中营区开始来找这个童军伙伴来专访哦。所以呢我们今天这个第四集一开始我们就从这个第二天的晚餐开始来帮我们童军伙伴介绍。所以呢现在童军伙伴就跟着我们一起来到这个国中的亮丽营区，我们一起来看看我到底访问到哪一个国中的童军团的伙伴。你们三个是哪个学校的？台南市南新国中。好，名字开始介绍。我是赵浩廷。我是林静茹。我是罗佩蓉。好，第一次参加这样的大露营吗？对，没有，我们两个有参加过原住民大露营。那世界大露营呢？世界大露没有去。好，原住民大露营先介绍一下，前年嘛，然后那一次怎么样？什么样的活动最好玩？它有那个射箭，然后还有在屏东那一次，对不对？对，在三地门。那现在帮我们介绍这一次的大露营，今天是第二天，快要结束了。你们今天晚上有才艺表演吗？没有，我们有甄选，但是没有上。我都劈腿下去了，是不是？不难过。那介绍一下你们到底表演什么，没有被选上？表演双旗，然后没有被选上，好可怜。那你们现在就有一个半个小时的空档，那你们打算干什么？换布章？换布章。对，交换布章。对。好，那我们现在跟着你去交换布章，好吗？我玩弄吹波浪哎。大家都要才艺表演，大家现在都在那个排练节目。那边有人要给你捧会，好，他要装。顺便去跟他们。现在是要交换布章，要干什么？然后刚好三个对三个，布章拿出来。布章呢？这三个傻瓜，怎么？人家要交换布章，你们跑来干嘛？交换布章还没发哎，怎么办？好尴尬。好，等一下去找你们。是你们自己的，本来就有的。跟我们讲一下这一次的活动哪一个部分最好玩？闯关，就是早上的那个活动。什么早上的多元智能闯关，哪一关最好？记得吗？我是觉得那个就是生活还不错，对，生活都还可以吃蛋。你们用多少时间？大概五至十分钟吧。哎，那蛮快的。对。是因为你们的同级级别比较高吗？我们就是团长跟我们说哪些彩比较好，就是比较好用。那你们是同级哪一级？我们两个已经是新一了。哦，行义了。对，那你跑来同军混干嘛？啊，没有，我们今年升高一。哦，刚升高一，所以还是可以参加。对，就今年而已，剩下最后一次。最后一年啊，以后就要行义的高中职的大露营了。对，哎，那还蛮好玩的。好，这位是学妹嘛？我跟她是学妹，她是学妹。你学妹我看不出来。站在中间的是学妹，可是怎么感觉像学姐？好了，最后跟我们讲讲你们这个参加同军运动的心得，好不好？我们就先从乔学姐开始。就虽然很累，可是就是每次都可以玩得很开心。就这么简单啊？学到什么东西？学到就是很多生活上也可以用到技能啊，然后啊有很多就是用在生活上，就是很变得就是很多事情就变得比较方便。嗯，好，学妹。就很好玩啊，还可以跟其他来自台湾各地的好伙伴要联络感情啊，还可以学到各种不一样的技能。哈，对啊。然后昨天晚上你们有联络感情吗？昨天晚上还是自己团在玩，就是晚会结束以后啊。哦，晚会结束以后，我们后来就去洗澡了吧，因为洗澡要排蛮久的。昨天晚上睡觉有没有很热？很热。一开始蛮热，后来就还好了。对啊。到半夜就还好。对，到半夜就晚一点就还好了。这样等于晚上几乎大家都一开始都没有睡觉，对不对？你们有没有在外面晃来晃去？没有，我们洗完澡就进去了。帐篷里面不是比较热吗？对啊。啊，因为我们等很久，所以就洗完澡，所以蛮晚的。那会在帐篷里面聊天吗？一开始会啊，但只聊一下下而已。啊、哦，几个人睡一个帐篷？四到五个。哦，那还好啦，应该很挤，不然应该不会很挤啊。对啊，就刚好一个人一个位置。好，来学妹，你同军运动学到什么？还没讲完就被离题了。学到
学到很多啊，像生活的技能就能再熟练一点了。然后还有看那个像才艺表演那个初选的时候，可以看到别团的表演，还可以再学习到不一样的那个。好，最后学姐，学姐很好玩。还有嘞，就这样。对 啊也是可以学到很多东西啊。你童军参加多久？三年了吧，就从国一开始。从国一。对。那以前幼童军没有参加是不知道还是怎样？我们国小就是有啊，但是因为只参加一次，然后后来那个老师就没有找我，所以后来就没有了。因为你也没有主动找他，他也没有找你。对。然后你就没再参加了。对啊，后来就没有。然后国中就想要继续，然后就去找老师报名。那谈谈这次的大陆营好不好？你觉得有什么特色？没有电。对啊。大陆营，大陆营从来没有电。真的、什么时候会有电？可是你们营区有时候会有，但是学校就没有。可是你们晚上应该有自己带一些娱乐设施来吧？你们连个什么露营灯什么都没有吗？没有，露营灯有人有啦，但是就是有些帐没有，有些帐有。好，你们这次有做什么营地建设吗？我们有搭悬空旗杆，悬空旗杆，悬空旗杆跟公司乘云旗杆。我们现在来到大德国中童军团。这样有压力。他们现在在玩那个饼干盒的游戏。开始吃最多的饼干，藏在饼干盒里。越你多的饼干，藏在饼干盒里。不是我，就是你。不可能。那是谁？吃最多的饼干，藏在饼干盒里。吃羊肉的饼干，藏在饼干盒里。不是我。是谁偷了饼干，藏在饼干盒里？一路偷了饼干，我要发。慢慢，不行，要马上接。是谁偷了饼干，藏在饼干盒里？一路偷了饼干，藏在饼干盒里。OK, 名牌都露出来了，大哥啦。那个叫红红，叫红红就对了。叫红红，没那么亲密，好不好？没关系的。队长说的，那是谁？我们听从指令。我比他大。是谁偷了饼干，藏在饼干盒里？是你偷了饼干，藏在饼干盒里。等一下啊！不要叫他，绕那个一圈哦。高级开始，五六七八。是谁偷了饼干，藏在饼干盒里？是你偷了饼干，藏在饼干盒里。不是我，就是你。不可能。那是谁？是谁偷了饼干，藏在饼干盒里？我快要受不了了！这么简单的游戏居然还丑了，很难。是谁偷了饼干，从那饼干盒里？不可能，就是你。那是谁？好，不是我。不，就是这样吧。哦，快受不了，继续，快点。很难呐，不认真。五六七八，是谁偷了饼干，从那饼干盒里？不是我，就是你，不可能。那是谁？是谁偷了饼干，藏在饼干盒里？绝不是！你是故意想要表演？没有，我想那个，你想要问谁？他叫陈俊宇。对啊对啊，我又讲错，是我其中一个。不知道我没有惩罚，才不会犯错。好，你们右边是什么学校？高明。那左边呢？大德。所以你们现在在干嘛？联谊。在联谊啊，好，现在在玩游戏是不是？哈哈哈哈哈哈！我被火星火星光，火星光，星光星光，还有星光，还有星光，星光星光。好，今天晚上你们都没有表演节目，对不对？一定是被淘汰的，所以才有时间在这玩游戏。那挺尴尬的。你们昨天才艺表演什么？我们没有。你们没有。哦，那你们呢？街舞。然后被淘汰。对。那我再表演一次。我表演的机会都没有。至少你要可以给我们看啦。一颗玩乐的心来到这里才会愉
那你要表演给他们看一下，大德没看过。大德，来表演一下，表演一下。赵丹露，赵丹露，赵丹露，赵丹露。我们来看看被淘汰的起舞是什么样子。那你要不要出去点掉？对对对，站出来，站出来。你站到那个支援端。节奏，你要自己跳，全部冷的。节奏跳，全部冷的。好，快点测验。哎，你在那里啦？你在那里啦？哪里啦？哎，走正路，我让人正路，你那地方就跳起来吧，你就跳起来。哎，就用那个跳起来的那个，节奏好。等一下，等一下，节奏。哦，光明国中整套的那个双旗要拿出来了。现在时间呢是晚上六点钟，那他们在等待七点的才艺表演之夜。那光明国中跟大德国中，他们因为两个营区就在旁边，所以他们在刚刚在进行的是一个联谊的游戏。那现在呢，我们请到这个光明国中来做起舞的表演。那个各位跳起来吧。这个一次收费100块，先交付钱。欸欸、被淘汰的起舞没有100块，好不好？西瓜。给未来的我们听着，简单的笑着哭着，爱着你的粉红的过程。我的眼里只有闪烁你的单纯，这不是数学无法对的。春与春的认真，冲动的战争，有挫折才会有我们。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二二三四五六七八，三二三四五六七八，四二三四五六七八。真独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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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你要谁上去，然后再沉下来。太棒了！下去，下去，下去！哎呦，还要卡住！一二三，礼拜六去了！谢谢，谢谢！现在换你们高歌一曲啊！哎，你们要表演吗？你们也要表演节目？哇！现在大德国中也要表演节目。大德国中唱歌居然是每个人拿手机看 YouTube 的歌词，太夸张了！等我一下，我要警报，因为我们唱歌都不背歌词，是随性想唱什么。总有一条歌一两条比较熟的吧？没有，我们每个念都不一样，有些是韩文歌，有些是中文歌，有些是英文歌。好，现在要唱哪一首？你看这个。不要大声密大嘴，你们要应援我们，你们是粉丝团，要站起来跳。唱一些天，我努力向前飞去。你唱错了，可以结果还来了，我可以认我不是。只好谁淘汰了一首玲珑谁？小朋友不要学，姐姐就是素材美，人家也想穿短裙和长毛靴。教坏教坏，你在哪里？为什么我找不到你？站在那座飞楼的底，向你交钱，向你交钱。我有你大腿，最流行的大腿，还有一双找不到脚踝的小腿。我有你大腿，我还有露露腿，露露的你年纪大才越有感觉。我有你大腿，最流行的大腿。哦，你叫做腿之歌，腿之歌，对，谁唱的？露露，好，现在唱到哪了？我们就直接唱，因为盖被我用掉。你在哪里？为什么我找不到你？站在那座飞楼隔壁。想你想你想你好想你，我有你大腿，最流行的大腿，还有一双在舞蹈脚踝的小腿。我有你大腿，我还有露露腿，露露的你捏起来才最有感觉。我有你大腿，粉丝们尖叫声！好，今天晚上七点第一个节目，我等下去跟。你们那么高兴啊！我要跟大卫讲一下，你们今天晚上第一个节目。
唱的不错啊，唱的不错。你们要唱的，不用唱了。因为他们刚刚说临时少一个节目，叫我过来打听一下，看看哪一个童军团该补上。对，我怎么不早说？我早说你们就不会表演了。好，拜拜，就这样子啊。他们昨天已经被淘汰，你还在被他淘汰第二次。我们还有败部复活战，败部复活战。他没有，昨天没有。那他昨天在干嘛？骑手，当骑手。为什么昨天没去？我昨天当骑手，没办法去。骑手昨天有没有认真拿起？啊，有，我认真拿起。然后练了一天，对不对？啊，半天啊。半天了、喔。对。哇，超辛苦的。那我要走了，拜拜。我们在这个营地遇到两位童军，来介绍一下。第一位是罗艺玲。Hello， 你们是哪个国中？仁爱国中。仁爱国中。对啊。哪一个县市的？是竹北市仁爱国中。好，第二位也是。Hello， 大家好，我叫彭少明，我是新竹县竹北市仁爱国中的童军团。你讲话为什么那么标准？因为他看我出糗，他不想出糗，我就长得很标准。干嘛讲那么震惊？吓我一跳。他以后要当主播，没有？哪是啊？好，你们几年级？我们都要升高一。哦，所以是最后一年童军了。只要申请义的话就可以继续了。是啊。好，那参加这次的大露营，你觉得什么活动最吸引你？我原本最期待萤火晚会，但是还不知道有没有。那、啊、当然没有啊。啊，真的吗？我们第一次参加露营没有萤火晚会。一起把青春热血回忆都唱成歌，给未来的我们听着，简单的笑着哭着，爱着你的粉红的过程。数学无法对等，青春愚蠢的认真，冲动的战争，有波折才会有我们。不能沉默，双脚在战斗，还是要一步步向前走。不能退缩，必须做些什么，一鼓作气全都说出口。还没看清楚的明天，怎么就陪我面对？有你们在我身边，一起追，勇气就加倍。一起把青春热血回忆都唱成歌，给未来的我们听着，简单的笑着哭着，爱着你的粉红的过程。我的眼里闪烁你的单纯，这不是数学无法对等，青春愚蠢的认真，冲动的战争，有波折才会有我们。沉默，即使双脚在战斗，还是要一步步一步步走。不能退缩，必须做些什么，一鼓作气全部都跟你说。还没看清楚的明天，怎么就陪我面对？有你们在我身边，一起追，有我们。
好，现在时间呢是第三天的上午10点钟，然后现在的时间是八音灭机哦。那八音灭机他们等一下10点半要进行闭幕式。那我们现在来到这个宜兰国中童军团的这个他们的营区哦，我们来找一位童军访问。嗨，你好，张彦俊。对。帮我们介绍一下你这3天的感想，好不好玩？好玩啊。好玩哦。哪一个地方比较好玩？闯关还是晚上你们自己聊天比较好玩？都很好玩，还有才艺表演的时候。哇，那表示你们有上台对不对？有。第一次上台。你们表演什么？第一支舞，就是跳。哦，台上台下都有你们。那这几天睡得好不好？第二天应该睡得比较好吧，因为比较凉。第二天比较凉，就是昨天嘛。对。哦，那第一天很热。很热啊。好。跟我睡得着。可是至少这次大露营你不用自己生火煮饭了。不用。哦，那还不错，比一般露营好。好，那讲讲你们还有什么好玩的事情。去要不要求救？去找你的伙伴。求救。好，找谁？你想找谁一起来？他找了一位男同军，伊春勇啊，看起来很壮的样子。果然，来帮我们介绍一下这次的活动怎么样？很好玩，很好玩哦。第一次参加吗？对。那你升同军多久？今年暑假过完就2年多了。两年多？那之前有参加其他县市的大露营吗？没有，所以是。也是露营，只不过没有像这次跟很多校团一起。哦，那你们跟其他学校联谊吗？像那个小队长训练营的时候，就会跟其他学校联谊，一起参加露营，然后大家也都玩得很开心，就像这次一样。哦，那你们这次有认识其他学校的同军吗？有。哪一个学校？很多，像金门的啊，彭那个。在跑。你还没访问完。桃园、高雄这些都有。好，那你们都聊什么？聊什么？聊大家可以互相交换布章，然后聊大家一起露营的心得。哦，好，那你这次带了很多布章来换吗？还好，还好。那你有交换布章吗？没有，没有。那你来干嘛？你交流都跟人家聊什么？总有一些娱乐吧。就聊露营过程啊，就这样。露营过程，你觉得这3天哪一个部分最好玩？昨天的闯关。闯关哪一关？哪一关？走神吧。走神，走神。可是有两个人被让你扶着，对不对？但是你自己走？不会吧？两个人扶。那你觉得有没有可能一个人走？我不行，我站上去就跌下来。你觉得走神好，可是我觉得生活也蛮好玩。煎荷包蛋你们有成功吗？我没有去闯那个。哦，好，因为时间不够，对不对？那这3天你总要有点正面的来跟我们讲，你有学到什么东西？我在这次露营学到团队合作，就是需要大家一起努力搭帐篷，然后大家一起分工合作，这样一个人做事也会比较轻松。所以你们现在八音灭机也在团队合作？对。那你的工作是什么？我的工作就是负责帮忙看哪里需要帮忙，然后拆帐篷搭帐篷。可是你刚刚丢了一个垃圾。好，谢谢我们的乙春勇。好 ，OK， 还有没有话要讲？学到什么东西？学到很多啊。哦，很多，学到很多。没有具体一点。就是团队合作。OK， 好，谢谢。好，我们来到了这个下一个营区呢，是这个台中的惠文国中。那惠文国中他们是台中的第157团了，那他们已经结束了这个。八音灭机，然后他们现在休息中，我们来访问几位，这个哦都是女孩子哦，一个男生，总共6位吗？思念真来跟我们介绍一下这次大露营感想怎么样？就是很好玩啊，就可以认识很多新朋友，跟参加就是不同的活动。3天都觉得很好玩。对。闯关有没有特别比较印象的？就是每一关都很深刻啊。第一次参加大露营吗？对。参加童军多久？从1年级到现在，升国。哦，所以1年多。嗯。那天气怎么样？有没有比你预期的热？还是本来就应该是这样？就更热。更热。晚上睡觉嘞？还算凉。那有没有跟其他的国中交流？
有。嗯，那是换布章还是聊什么？就聊天拍照。嗯嗯嗯嗯。那你们自己有自备什么娱乐器材来吗？没有。没有。晚上洗澡的时候不会觉得蛮辛苦的，要排队排这么久？不会。好，来第二位赖之毅。对。嗨，这次感想怎么样？嗯，很好玩啊，然后认识很多新朋友，然后就天气很热啊，然后晚上睡不着。晚上睡不着，那你干嘛？有做什么事吗？就我们出来外面睡啊，然后一直被蚊子叮。在里面很热，在外面被蚊子叮。对啊。所以你决定还是被蚊子叮。对啊。哦，大家都跑出来吗？没有，只有几个同学而已。是是是，啊，也是第一次参加大露营。对。就感想怎么样？很好玩。嗯。然后你觉得你最大收获是什么？可以很热情的对陌生人讲话吧。这是童军给你的训练，对不对？对。嗯，那你是从小学开始参加，还是从国中？国中。国中，自愿的吗？对。不是爸妈叫你来的。不是。那这次的活动是学校通知你们，然后你自己就想报名。对，就对。三天会不会觉得活动时间太短？有点短。哦，有些有点感伤，对不对？马上就要离开了。对啊。好，谢谢。好，我们现在来走进去这个富里南华烛光的这个营门。你还记得我吗？记得啊。你感觉就是不记得。叫什么？陈之颖啊。煎荷包蛋啊，长城啊。只记得煎荷包蛋。结果荷包蛋没给我吃啊，你还干将。看看任务，现在来到这个他们已经整个都已经收完了，然后现在等待这个闭幕式的时间是新竹成功国中第四团哦。那第一位是陈庭轩，第二位是薛宇辰。好，来跟我们讲讲这三天的心得好不好？我们陈庭轩开始来。这三天我觉得非常好玩，然后有很多活动，收获很多，就是那些像帐篷那些，就是可以跟同学一起分工合作，然后就是觉得很充实。会不会觉得三天的时间太短了？嗯，还好。还好，你已经热闹受不了，想赶快回家了。来，第二位帮我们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薛宇辰。这三天就是过得非常充实，可以跟同学一起露营，然后交到很多好朋友，然后其实就出来走走不错，不要老是待在家里。天气有比你们预期想象的热吗？有啊，很热。好热哦，晚上好不好睡觉？太闷太热了。嗯，所以你们做什么休闲娱乐？玩扑克牌。在帐篷里面玩？没有，在外面。外面蚊子很多哎。嗯。所以还是有擦那个防蚊液。哦，好像没怎么用吧，对不对？好，那我们这两天闯了很多关哦，那你们印象最深刻是哪一关？绿野仙踪的。绿野仙踪怎么玩？跟我们介绍一下。就是到处拍照。下一关谁啊？然后看到很多漂亮的风景，就是他叫我们去一个地方拍照，去很多地方拍照。哦，然后是给你一张地图吗？就是我们本来就有地图。你觉得拍照看风景很好玩，很好特别，人家都是觉得动态的比较好玩。我比较喜欢那个做手工艺的。你做了什么手工艺？吊饰，木头的吊饰。哦，是是是。好，对于这次的大露营，你们在出发之前有没有什么期待？就是觉得你们可能可以玩到什么东西？因为你们行前的简章应该都有先看过了哦。希望可以看到很多就是表演啊。你们昨天才艺表演有被选上吗？没有。你们表演什么？起舞。哦，但是没有被选上。对。哦，是因为练习不够还是什么？就是大家都忘了。太紧张了是吧？好，那最后这三天你觉得你学到什么样的收获？就是可以交很多朋友啊。谢谢大家。谢谢。好 ，OK， 好，继续，谢谢。国教十二年，童军新纪元。
2016全国中小学红军大陆营闭幕典礼，典礼开。队进场，接下来将依据希望亮丽两分园区学校依序入场。本次大陆营总计有来自全国共80所中小学派队参加，参与人数达到986人，以及来自新竹县以及全省各地的工作人员共同参与史上第一次全国中小学红军大陆营。教育部国教署及新竹县政府近年来积极推动红军教育活动，透过红军教育三大制度，培养学生团队合作及沟通能力，提倡多元技能发展，哺育均衡，落实教育机会均等，以落实12年国教成就每一位孩子的目标与精神。今年也是教育创新行动年，希望透过前瞻以及突破性的活动规划，让我们所有的同学都能够创造童军新元素。介绍与会贵宾，我们今天有非常多的贵宾莅临现场。首先为我们介绍本次大会会长，教育部国教署王承先副署长。国教署学务少安组黄寿茶科长，国教署学务少安组徐伟希专员。接下来介绍我们本次大陆营营主任，新竹县政府邱静纯县长。颁发精神总锦标。在这3天2夜里面，大会生服组依据小队精神、守时礼节、服装仪容以及综合表现来进行评分，总分最高的学校将赢得本次大会的精神总锦标。究竟奖落谁家呢？首先我们要颁发的是希望分营，希望分营的哪一个学校可以获得我们的精神总锦标呢？哇，我们的小狼小蛙在这几天都非常的精神抖擞。我们现在要宣布的是我们希望分营的得奖学校。获奖学校：新北市举光国小，彰化县县西国小。请以上念到学校，请派代表上台领奖。台南市康源。三国小，请以上学校派代表台。我们也邀请本次大会会长、国民及学前教育署王承先副署长为我们颁发精神总锦标。我们也请我们的营主任、我们的邱县长跟我们一起为我们颁发精神总锦标。红军教育是一种生活教育，更是结合户外教育、体验教育与品德教育的多元教育活动。国教署以及各地方政府，敬礼。一毕。
我们本次大会承办单位新竹县政府也非常用心准备了很棒的精神总锦标讲座，也请我们大会的摄影师为我们留下这历史性的一刻。近年来，国教署及地方县市政府积极推动校校有童军计划，希望所有参与学子都能以童军名言准备日行一善，人生以服务为目的的时时刻刻勉励提醒自己。我们也请所有的伙伴展现出你的童军精神，用你的欢呼来恭喜他们。我们也请我们的会长及主任跟我们所有的伙伴一起留下一张大合照。一二三，笑一个。好，我们谢谢所有与会的贵宾，也谢谢我们得奖的学校。那我们请得奖的学校，我们请我们的会长跟我们的主任稍作休息。接下来第一所是我们的宜兰县宜兰国中，请派代表上台领奖。第二所是我们的新竹市光武国中。接下来是我们的台中市大茂国中，接下来是我们的嘉义市云生国中，接下来是云林县二轮国中，以及云林县斗六国中，最后一所是我们的云林县渊明国中。请以上得奖的学校派一名代表至台上领奖。我们邀请本次大会会长王承先副署长及林主任邱敬纯县长，跟我们一起共同颁奖。我们也请所有的伙伴用我们同军的欢呼来恭喜这些得奖的学校。在这个年度没有获得我们的金童总锦标没有关系，我们可以回去再准备，明年参加我们的中小学大陆营，可以再努力获得我们的精神总锦标。其实只要有心，人人都是精神总锦标。在本次大陆营，不管是工作人员或是各位参加伙伴，只要你用心投入，积极参与，都是我们心中的第一名。伙伴们，用你们的欢呼来恭喜他们哦！在这三天两夜当中，非常的不简单，必须要综合所有的分数，才可以获得我们大会所颁发的精神总锦标。精神总锦标象征各方面都均衡发展，与现今十二年国教的愿景相符合，也是优质教育的最好。好，也请我们林主任及大会会长为我们共同留下这历史性的一刻。来，一二三，笑一个。会旗交接，我们请会长就位。会营主任新竹县邱敬纯县长率领本届承办单位新竹县政府工作团队上台。我们也邀请2017年
接待县市屏东县代表屏东县童军会王文华总干事率领下一届承办单位及工作团队上台。接办大陆不是一件简单的工作，我们也非常感谢屏东县政府及屏东县童军会能够挑下这个担子。新一年在我们屏东一定会有非常精彩的活动等着大家。好，我们也请大会的摄影师现在为我们留下珍贵的画面。我们请本次大陆营的营主任邱敬存县长为我们挥动我们本次大会的大会旗，代表我们本次的大陆营圆满成功。我们再次热烈的掌声，谢谢新竹县政府工作团队以及来自全省各地的团长伙伴们。我们请我们的县长将旗子交给我们的署长，我们请我们的副署长为我们挥动我们的大会旗。副署长挥动大会旗。我们也请我们的王承先副组长授予我们这次的大会旗，将我们的大会旗交给2017年承办县市屏东县，由我们的同军会王文华总干事为我们的挥动我们这次的下届的会旗。我们邀请屏东县代表、屏东县同军会王文华总干事为我们致辞。副署长、副理各位长官，我最敬佩的我们邱县长、刘处长，还有我们省会各位长官伙伴、各位服务伙伴、各位代表老师、各位我们参与这次活动的同心伙伴们，大家午安，大家好，好，非常荣幸有这个机会来参与我们今天的闭幕式。看到邱县长对于童军这么投入，真的是令人感佩。这一次邱县长在没有任何活动的情况之下当选我们中华民国童军总会的理事，是实至名归。我想将来继续干下去的话，总会的理事长可能就是我们邱县长因为看这一次这个活动的投入呢真的是太令人感佩了。我想我们潘县长如果看到这一幕他一定也会喜而笑友尤其潘县长曾经承诺说下一次同济活动他要去露营。我说这个我们就拭目以待吧那明年我们在部里面长官的指示以及省会的推荐之下呢愿意来承担明年的全国中小学生大陆营的活动，屏东的资源应该会跟新竹一样，尤其屏东的同心伙伴也非常的多，屏东人也很热情，所以说我们会尽力而为。我们希望明年大家能够呼朋引伴，各位今天参与过这次活动的伙伴呢，本身要来，同时邀请更多伙伴来，我们竭诚欢迎大家，我们将尽最大的努力来把明年的活动办得不会让大家失望。最后再一次的感谢我们相关单位给我们机会，也再一次的敬佩我们新竹县办这次活动的成功圆满，也祝大家健康愉快，谢谢大家，一日同军，终身同军。谢谢。我们再一次请我们屏东县的工作团队，我们到台下邀请所有这一次参加的所有伙伴，明年一起到我们屏东参与我们第二届的中小学童军大陆营。我们在这边要再次的感谢我们屏东县正式接下2017全国中小学童军大陆营的担子。大陆营的结束，由我们大会旗的退场
象征着2016全国中小学同居大露营即将画下完美的句点。感谢所有的贵宾，感谢国民与学前教育署，以及我们这次承办的新竹县政府所率领的工作团队，不眠不休，只为了让活动尽善尽美。更感谢教育部、中华民国童军总会、中华民国台湾女童军总会、台湾省童军会以及各界好伙伴的支持，因为有了大家的帮忙，提升了活动的精彩及多元性，也促进学生适性发展与互助合作的童军精神。童军大露营也是童军运动创始人贝登堡爵士所最重视的活动，他相信透过大露营的集结，能够更增进童军这个大家庭。哦，兄弟姐妹，我们团结一心。也谢谢所有与会的900多位参与伙伴，因为有你们的参与，为我们大露营留下传奇的历史经验。再一次谢谢所有与会的伙伴，因为有你们的参与，让所有人在这3天2夜当中写下了一页美好的诗篇。在随着闭幕典礼的一个结束呢，我们全部4集的全国中小学童军大露营的节目呢，就在这边呢要全部的播放完毕哦。那在这边也跟一些童军伙伴非常的抱歉，我在现场其实还有访问一些童军团哦，但是后来因为这个现场的背景声实在是太过于吵杂哦，所以造成没有达到这个播出的一个效果，所以呢后面有删掉大概4-5位小朋友的一个专访。也就是说呢，在第3天的早上进行的一个我们都是好朋友的一个游戏，但是现场的音效实在是播得太大声了，所以呢很多童军伙伴的专访呢就没有办法播出啊。在这边呢跟这几位小朋友说一声抱歉。好，那最后呢，我们还有一点时间，我们要来播放呢这个是在更稍早之前的一个专访哦。因为这次全国中小学童军大露营是由这个新竹县政府哦跟新竹县童军会来主办，所以呢我们最后还有一段这个新竹县童军会总干事蔡英煌总干事的一个专访，所以最后我们就来播放这一段这个新竹县童军会总干事蔡英煌总干事的专访，也正式的结束这个2016全国中小学童军大露营的4集的一个活动报道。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那我们今天呢来为听众朋友以及童军伙伴来专访新竹县童军会的总干事蔡英煌蔡总干事。那目前呢他也是现任的新竹县琼林国中的校长。那我知道蔡校长是从以前就参加童军运动到现在哦，好像非常的早哦。是是是，是不是跟我们介绍一下从国中开始吗？我从国中时代就参加童军露营了哈，啊，但是那时候因为升学的关系所以没有很投入。那高中我是就读台南一中，南一中的团行义团叫做南七团，就台南市编号第七团哈。那我也参加南七团，但是也因为升学关系不是很投入。我真正投入是在高雄师范大学的罗浮群，是高雄市的第42团。那我在罗浮群里头担任过小队长跟群长，我还参加过第一次的全国的群长年会。哦，非常早。第一次参加全国大露营是民国75年三虎潭的第6次全国大露营，有10000多人哦，那也是很早期的露营。那后来陆陆续续的全国大露营，在屏东科技大学还有卓玛赖，我也都参加过。那以上是我的童军活动。那后来就开始进入这个职场，就是在这个主要好像就是在峨眉国中哦，担任非常久的时间。然后那时候有同时也有一些有继续在推广童军运动吗？我觉得很幸运的哈，我第一次分发就到，我从高师毕业以后就分发到峨眉国中来服务。
啊，那时候峨眉国中是我们新竹县童军训练的营地，就是在狮山国小，就狮山国小废校之后，它就成为童军活动的营地。那我第一年，因为当实习老师的时候，学校请我规划或者管理那块童军狮山营地啦，我也顺理成章成为那个狮山营地的，算是没有正式的编制啦，就管理者啦。那我当老师的时候，我也秉持着说希望能够把童军活动推广出去，所以其实在校内办大露营啦，那个学校之前没有办过露营啦，那我也尽量能够召集全校的同学，在国二那一年，每年的国二都能够办他们的露营。那时候童军活动还很兴盛啦，刚讲全国大露营，包括走马濑啊、屏东科技大学的大露营，我带着学生长征过去，是是，很高兴。然后现在目前呢，总干事现在是第二年担任总干事哦。对对，那总干事这个工作跟你本来预期的有没有落差？当然是有一些落差啦。是总干事，他是在新竹县童军会底下啦，哈啊，办活动还是在各校的童军团。那还好，我们处长是很支持的哈。但是县内的童军活动，各校的推广兴盛不一样，有的学校很投入，而有的学校可能碍于人力或碍于，学生人数的关系，比较没办法那么的兴盛了哈。那也只好说尽量鼓励各校能够把童军活动带起来。那关于这次除了我们这个全县请全力来办这个2016全国中小学童军大露营之外呢，再来新竹县童军会有没有还有未来的一些活动可以顺便跟我们介绍一下？其实我们县府的教育处有一系列的规划了，是从先补助各校成立童军团开始啊，然后各校的服务员先办理募章基本训练，让服务员有基本的带团的能力啊，接下来当然我们处长希望说校校有童军啊，就是每个学校能够借由社团的方式各校成立一个童军团，然后把学校的童军活动带起来。那社区团方面是我们县内比较弱，是因为我们县内的社区团比较少，但是也希望说能够有一些成绩出来，因为我们现在社区团只有两个团嘛，那希望能带出来这样。那我知道其实我们长期参加童军运动啊，其实如果从小参加到大，等他变成服务员之后，都会非常怀念他以前的一些团长哦。那不晓得这个总干事过去有没有所谓的童军贵人，或者是过去的团长让你怀念的？其实每个参加童军的学生时代参加童军上来都有他的人格特质的哈。是我刚讲到我的高师罗夫群，我们的罗夫群到现在像毕业20几年了，每年还会固定聚会。当然有些人还继续带团，有些人就没有带团了哈。像有带团的，像新北市的童军总干事宋鸿明是校长，他是我大我大概三届的。高雄市的副总干事高鸿山高校长，他大我四届吧。是，其实我们以前在大学的时候就常常在童军活动玩在一起的哈。那我是觉得每个童军伙伴都有他的人格特质之外，我们通常都是会比较乐观，比较会遇到困难以后，因为童军早期的童军活动都很困难。对，什么都要靠自己。对，以前不像现在工具那么多，无惧推事哈、我记得我参加寿险罗浮晋级考验的时候，那下着大雨啊，但是就是要生火，就是要生起来。后来哈，我还才发现，老团长叫我们说，你找木材不要在地上找，木材地上的木材都是湿的，我们是从树上找。所以我童军活动给我最大的启发就是说，遇到困难就是要去克服它，因为以前双手万能哈。对。那童军活动，我记得以前的话就是说，在童军活动里头，女生要当男生用啊、哦，对，男生要当畜生用啊，畜生就是什么事情都做了啊。后来讲好听就是，女人当男人用，男人当超人用。所以，我们童军伙伴里头遇到困难，大概就是说会努力去克服，比较不像现在的孩子，就是说什么事情都要帮你准备好，我才能够做这样的感觉。那总干事过去也有曾经带过团哦，从一路带团到现在，你最喜欢跟你的伙伴，或者是你带的这个童军们，你最喜欢就会跟他们分享什么样的事情？我记得我来参加一次罗浮的训练营的时候，我是提早一天到营地报到，那个团长就很高兴，他跟我说童军名言的第一条就叫做准备，是、凡事预则立嘛哈，啊，我自己也没有想到这一点，后来我就是做任何事情，我都希望做到能够做到准备，是，凡事多做一点准备啊，事情就会做得比较顺利。所以我后来鼓励我自己带团的时候，鼓励我的团员哈，凡事既然名言有三条了哈，大家比较常记得就是日行一善跟人生以服务为目的，但是我都会特别强调，凡事要多做准备。是是是，
确实我们童军活动就是准备为先、啊、然后就是准备准备再准备啊。那最后总干事有没有个人的座右铭跟我们分享一下？座右铭倒是不敢啦、啊、但是我很喜欢童军活动里头的小队制度。哦，是是是，我在带团的时候或者带学生的时候，我常常跟同学讲说，童军活动是在德智体群美里头的群育，不管你能力再怎么提升，但是现在已经没有单打独斗的时代了。那小队制度里头，它就是一个小队为单位，是小队里头有小队的分工。今天你担任小队长，你就要有领导的才能来分配好工作。你如果不是担任小队长，你也要被领导的雅量，这是代表说你能够跟同学们相处，你之后才有成功的机会。你单打独斗不太有机会了哈。那所以童军活动里头，我是很鼓励孩子们一定要在小队里头找到自己的定位，啊、然后可以跟别人搭配，不管你是领导者还是被领导者，都是一样，能够跟别人搭配，你的小队才有办法完成一件任务。不管是伙食，像以前我们有伙夫、水夫，大家分工的都很明确的哈。啊，现在的活动，但一方面是无痕山林的观念呐，一方面是基于学生的安全，所以比较少这些活动啊。对。不过我还是觉得小队制度是一个弥补我们目前正常教育之下一个群育的一个契机。好，今天非常感谢我们新竹县童军会的总干事蔡英煌蔡总干事接受我们专访，谢谢，谢谢，谢谢。